十九、三十日，一连两天在大阪盛大举行，新人奖由 IVE 拿下。从去年底出道后，一连三首歌曲人气爆发，在百花齐放的女团之战中站稳脚步，得奖可说是实至名归。而除了新人奖之外，大奖之一的年度最佳歌曲也由 IVE 的 Love Dive 夺下。Love Dive 在今年夺下众多音源榜的年榜第一，六名成员上台领奖，队长于真率先代表发言，一一致谢所有工作人员，并感性表示能够成为这么棒的团体的队长感到很光荣，还不忘 cue 每位成员说话，成员难掩情绪哭成一团，让粉丝感动又心疼。尤其许多人说江原英平常其实很少哭成这样，只能说这一年真的是辛苦了，成员们也经历了许多，希望未来也继续走花路咯。